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深山顶品》第十三第二段啊，经文第二段，名不离具数，过深十天。我们还是把经文念一遍啊。尔时世尊不离一切菩提树下，而上身须弥向地十殿。这一段经文古德说了很多我们继续来学习清凉大师引用古德诗词解释这一节经文，略有深意啊。那么这个深意，第一个是月处相入，第二呢，月相入门，第三呢，一切皆一，第四一切一切，第五是救福身，第六呢是救福自在不思议解脱。那么下面第七是缘起相由。第八呢，法性融通啊。第九有表现法门。第十成法界大会。清凉在这里做了一个总结，说然此十劫，前五是玄门，次四是所以，后一是总义啊。所以我们讲大师在华严经里面呢讲这个玄门无碍实印啊，说明一切法为什么会事事无碍，这是很难理解的。那么要怎样才能够证得事事无碍呢？这个境界我相信是每一个人都向往，每一个人呢都想得到的啊。我们先讲这个大师所讲的这个实因啊，然后啊我们来说明怎样才能够证得。摄因我们学了前面的三句啊，三种。第一个是唯心所现，当然这是最重要啊。首先你要知道一切法唯心所现，谁的心？自己的心啊。啊，所现的真心
啊，所变呢是为识啊，啊，唯心所现，唯识所变，识是什么呢？妄想分别执着，这是识。啊，心能现，识能变。能现能变呢，是一了。啊，性识是一个，不是两个。那么所现所变的，森罗万象，《坛经》里面所讲的，能生万法。万法是整个宇宙啊，一切万法啊，佛经上具体给我们所说的叫设法界一真庄严。那么通常我们讲设法界，只讲一尊佛的刹土啊，我们现在所说的都是讲娑婆世界啊，释迦牟尼佛的教化区啊，设法界一真庄严。那么在法界里面，这样遍法界虚空界，诸佛无量无边的。那佛刹呢，当然也无量无边啊，佛刹就是大千世界啊，像释迦牟尼佛讲的这个大千世界啊，设法界一真庄严，无量无边啊。啊，无量无边跟诸位说呢是一体。一体就是自信，华严经上称之为法性啊，自信就是法性，法性就是自信啊。那么换一句话说，整个宇宙是自信变现的。所以大乘教里面常讲法外无心，心外无法啊，这个意思是说的呢，这个法是万法，一般讲的法相啊，心呢就是法性。法相从哪里的？法性变的，所以离开法性没有法相。那法性在哪里呢？哎，法性就在法相上，离开法相啊，也没有法性。性相是一，不是二。所以古来祖师大德了，用精跟精气来做比喻，我们就好懂了。以精做气，气气皆精啊，气气就是万法啊，精就比喻的心，比喻的法性。佛把事实真相讲出来了，我们也听得耳熟了，可是不起作用啊！为什么不起作用呢？
我们有障碍啊，这个障碍就是烦恼习气啊，自性里头没有烦恼习气，烦恼习气是假的啊。烦恼习气在华严经上讲得很具体，是妄想，是分别，是执着啊。只要你具足了妄想分别执着，你修得再好，你做得再好，你做到十二分的圆满，还是世间法不是佛法，没有超越世间啊。世间法，什么叫世间法呢？再说的不好听一点，轮回法，六道轮回法。为什么呢？你出不了六道轮回啊，你做到十二分的圆满也是在庄严六道啊。你做得善升天啊，做得不善这三恶道啊，你干的是这些。从起心动念言语造作啊，所以我们要想一想，我们从早到晚，从年初一到腊月三十干的是什么，这不能不清楚。我们所干的轮回心造轮回业，天天在学习大方广佛华严经，是什么？还是轮回心造轮回业啊？为什么呢？没放下嘛。啊，那么学大方广佛华严，这真是善中之善啊。那你就晓得了，出不了六道，过我在哪里？可不在天上啊。啊，在哪一层天呢？哎，肯定在欲界天。为什么？欲没放下啊。这个注意现在这个欲是财色名食睡五欲没放下了，五欲没放下了，你的果报啊就在欲界天啊。欲界有六层天啊，就看你对这个五欲执着的浓淡，如果很浓的执着，人间享福啊，啊，人间的福报啊。如果轻一点，就四王天；再轻一点，忉利天。比忉利天还要轻一点呢，那就夜魔天了。啊，到夜魔天呢已经有一点定功了，所以这个欲望啊越来越淡薄啊，一直到他化自在天啊，第六层呢 啊再往上去呢欲没有了，不是断，是你的定功成就了啊。虽然阿赖耶里面有习气种子，有这个
五欲六尘的种子，定功能把它扶住，让它不起作用。啊，从表面上看，好像你又断掉了。啊，这能生粗禅呐、啊？看功夫的前身。啊，禅定伏烦恼的这个境界八个层次啊，四禅天四空天那我们真正要想用功夫就不能不知道，一定要把烦恼习气放下，啊，放下，特别是对人，啊，人与人之间往来，放下什么？放下贪、嗔、痴、慢、疑。我见啊，我们对于欢喜的人，要放下贪念；对不欢喜的人，要放下嗔恚。对一般大众要放下愚痴，哎，你就有智慧了，就是不可以感情用事，要放下疑惑啊。佛在经上讲得好，一切众生本来是佛，我们要能肯定，哎，他原本是佛。我们中国老祖宗教给我们人性本善啊，所以你看每一个人，你看他的本性纯净纯善，你看本性，不要看习性啊，习性不善了吗？啊，看本性，不要看习性啊。所以诸佛如来应化在六道啊，我们不要讲十法界，我讲六道，应化在人间他眼目当中，确确实实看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啊。所以你看他对人谦虚、真诚、恭敬、啊、慈悲、啊、这个性德什么，它自然就流出来了。我们的性德是什么？是被贪嗔痴慢疑障碍住了、啊、贪嗔痴慢疑是乌云啊，黑云啊，有了这个东西、啊、阳光就见不到了，他把太阳给遮住了啊！这个乌云越浓，那个遮的效果就越严重啊。那么你所表现出来的就是愚痴，没有智慧，叫感情用事啊，很容易冲动。道理在此地。这个不能不知道啊，所以真正修行的功夫是时时刻刻提醒警觉，这是三皈依里面讲的原则嘛，
觉真经啊，时时刻刻提起，觉而不迷，正而不邪，静而不染，啊，时刻能提起啊，啊，这个叫真功夫啊，啊，能提起那叫觉悟啊。啊，所以这一句是最重要，这一句是根本的根本。啊，你说这个人我喜欢的，是你自己心里变现的；那个人我讨厌的，也是自行变现的。为什么会变现这种心样子呢？你的善心所变现你喜欢的人，你那个恶心所就变现你讨厌的人。啊，阿赖耶里是种子吗？啊，善恶无际种子无量无边呐、啊！你没有定功扶不住它起现行啊，它就变境界啊，迷得太久了，迷得太深了，那里面错误一大堆呀、啊！啊，所以总要记住，啊、善心所自己变现，恶心所也是自己变现。除了自己之外，绝对没有一样东西。啊，就正如我们的身体一样，啊，这身体里头哪一样不是自己？啊，美味的东西吃在口里面，很喜欢的。消化之下拉出来之后还是自己东西，你怎么又讨厌它呢？那跟吃的有什么两样？平等呐、啊！真的是平等。啊，你在科学研究里面说确实平等。一丝毫差别都没有啊，那为什么会有这么大的差别？你的妄想分别执着变现差别现象啊，啊，离开妄想分别执着，它真是平等。所以离开妄想分别执着就叫佛菩萨啊，那是真人呐、啊，是觉悟的人啊。具足妄想分别执着，是迷人、啊、迷惑颠倒的人。迷是凡夫，觉是佛菩萨。佛菩萨跟凡夫不二。啊，所以这个道理要懂啊，然后才能入不二法门。入不二法门就无碍了，就没障碍了，有障碍就入不了。那么第二告诉我们呢，法无定性，这个很重要。法无定性告诉你什么呢？告诉你法是假的，法不是真的啊，真的是真，它的一定有定性，它没有定性啊，它是因缘和合的啊。所以大乘教里常讲啊，法无自性啊，那个无自性跟此地讲的无定性是一个意思啊，没有定性啊。那么法的性是什么？法的性是真性，就是法性啊。法，你在看出法相，法相就是法性，法性就是法相，绝对不是说啊
这个一切法每一个法都有自性，都有定性，没有，找不到啊，所以法根本就不是真的啊。般若经上讲得好啊，凡所有相皆是虚妄，这个道理要懂啊。既然是虚妄，你何必认真呢？可见的认真是错了。啊，你要晓得它是虚妄的，你在一切法里头不起心，不动念，不分别，不执着，你就见到诸法实相了。啊，见到诸法实相是什么人呢？至少你是初住菩萨了，超越十法界了。十法界里面的人没这个本事，有这个本事的人就超越十法界了，啊，超越十法界，你住哪里？你住一真法界，啊，所以知道，啊，诸法实相啊，就不会分别执着了，啊，还有分别执着。也是迷在法相里面，这果是大迷在法相里面，没有不造业的啊。像《地藏经》上所讲的，阎浮提众生起心动念啊，那个起心动念就是分别执着，无不是罪，无不是业。啊，善法也是罪，为什么呢？出不了六道。啊，这个无不是罪，罪的含义很深呐，并不是说哦，你造作不善多善多得这个三恶道，你造作众善生三善道还是罪。啊，你跟四圣法界比就差远了。出不了六道，那你就是搞轮回啊。既然搞轮回，肯定在恶道的时间长，在善道的时间短，这必然的啊。为什么呢？只要你自己想想就对了。你从早到晚起心动念，是善念多还是不善的念头多？你细心冷静去想想，你就明白了。啊，什么是善念，什么是恶念呢？为自己的是恶念，为众生的是善念。你是为自己的念头多，还是为众生的念头多？啊，这个你自己想。啊，其次呢，就是贪嗔痴慢疑，是这个念头多，还是无贪、无嗔、无痴、无慢、无疑？你想想，你是哪个念头多？啊，有贪嗔痴慢疑。这个念头是造业 啊，对人对事对物没有贪嗔痴慢疑，这叫善业，真善啊。佛教给我们这些方法，让我们自己度自己，佛不度众生呢，佛度不了众生呢，啊，为什么呢？因是你自己造的，果你必须承担，自作自受，啊，谁都度不了你。那佛把这个事情讲清楚、讲明白，你要是觉悟了，
自己度自己，这是佛法的真理。那靠佛菩萨来度我，佛菩萨你怜悯我慈悲我你来度，那是假的，那不是真的啊！佛菩萨对我们的慈悲就是为我们讲经说法，佛不在世了留下这些经典，这是佛菩萨对一切众生的恩德啊！可是今天你要去读啊，你要依教修行你才能体会到佛所说的真实意义。啊，肯定法无定性。啊，简单的说，相有性无，事有理无。所谓当体皆空，了不可得。啊，真的明白了，你不再有贪嗔痴慢疑了。你还有贪嗔痴慢疑呢，你没有明白事实真相，没有明白。第三是讲缘起相有，啊，一切法从缘起，缘就是我们现在讲的条件，啊，它不是单独起来的，啊，它要具备很多的条件，啊，《华严经》上讲啊，无量因缘呐。啊，无量因缘在教学上就不好讲，太多了啊，所以佛用归纳的方法把无量因缘归纳为四大类啊，在经上讲四缘生法是四大类啊，我们这个世界动物、植物、矿物，啊，虚空法界，啊，总的都离不开这四大类的因缘，每一类都是无量无边的。啊，第一个是什么？叫轻因缘，好像我们种植啊，轻因缘种子。啊，我们种瓜瓜子，这轻因缘啊，你没有瓜子，长不出瓜来啊，所以瓜子是轻因缘啊。那轻因缘在我们的这个六道众生里面。就是阿赖耶识里面的种子，夜袭种子，这是轻因缘，十法界统统去除啊！那我们从植物是很不明显，但是你冷静去思维，能体会到。一个瓜的种子，西瓜的种子，你说他想不想结成西瓜？当然他不会想，他没有这个想，虽没有这个想，好像很有这个意向。
要不然他挂戒指干什么？戒指就是相生，这一代一代传下去，他结成瓜了。啊，那么这个就是他的所缘缘。啊，而且这种力量，我们今天讲的是能量，它不会消失。这叫无间缘。啊，还需要一个增上缘。啊，增上缘是，它必须种在土壤里头。必须有水分，必须有阳光，必须有空气，必须有人工来帮助它。啊，给它施肥，给它灌溉。啊，瓜就会长得很好，这样所有一切叫增上缘。四大类的因缘的时候，前面三个是本身具足的，只有后头一个叫外缘。我们叫外缘是护法，外护啊，这里面必须自己具足三个才能成就啊，啊，得外护的力量。啊，所以四种缘具足，哦，啊，果就现前了。啊，有情分上呢，也如此，没有例外的。啊，阿赖耶识里的种子，这是情因缘。啊，如同经上所说的，阿赖耶里头十法界的种子通通具足啊。所以佛说啊，一切众生本来是佛啊。你有佛种子啊，如果你佛的这个种子力量很强啊，就是你的所缘缘，我一心想成佛，这个念头不间断，那就经常讲一切法从心想生啊。你是你会不会说肯定成佛？为什么？你有因吗？你不是没有因吗？那换一句话说，佛说一切众生本来是佛，我说一切众生本来是鬼，行不行？行，讲得通。为什么？你阿赖是也有鬼种子吧？你念念都想到鬼，鬼是什么？贪啊，念念都想着贪，那鬼的种子。这个种子的语言不间断啊，念念想贪啊，你所语言的这个语言啊，贪财贪名贪利啊，这个念头不间断啊，这三个就是啊，外面所有的助缘来帮助你啊。你现在在人间呢，像样子像个人，实际上你是鬼。将来人的果报完了，肯定到鬼道去了。啊，所以我们要懂得佛说的这一句话，啊，一切众生本来是佛，我们马上就明白了。一切众生本来是菩萨，一切众生本来是阿罗汉。一切众生本来是天，一切众生本来是人，一切众生本来是畜生，本来是恶鬼，本来是地狱。你这就真的就通了。
啊，那么这个道理就是经上讲的一句话，一切法从心想生，就解释了。啊，想什么变什么，想是假的，变东西也是假的，没有一样是真的。啊，想佛成佛，啊，就是念佛成佛。啊，我们念阿弥陀佛升到西方极乐世界去了，真的成佛了。啊，刚刚到西方极乐世界，那果报殊胜呢？啊，那什么呢？等于说你升到阿弥陀佛家里啊，你是阿弥陀佛的子女啊，要沾阿弥陀佛的光啊。一真庄严，那沾佛光啊！到你慢慢长大，什么时候你自己得到一真庄严，那才是你自己的。啊，到什么时候呢？到十宝庄严土。啊，那是自己了。没到十宝庄严土的时候，全是想啊，父母的福报。那就是凡圣同居土，方便有余土，是享受阿弥陀佛四十八愿佛慧加持你的福报。殊胜在这里啊！那到十宝庄严土，那是真的啊！为什么呢？你明心见性的嘛。你自信里面的智慧功德现前了啊，那不是阿弥陀佛的了啊。西方极乐世界无比的殊胜呢，是殊胜在此地呀啊。所以得佛力加持，你绝对不会退转，不像我们这个世界，我们是要靠自力，没有佛力加持啊。所以修行人进进退退啊，绝大多数进得很少，退得很多怎样保持不退啊？我自己一生的经验，这是个人根性不相同啊。像我这一类根性的人，要保持不退，天天读诵大乘，天天跟同参道友来研究讨论大乘，锲而不舍。我用这个方法啊，所以我一生在讲台讲经，到现在还是这个态度。啊，我是在讲经吗？是，跟佛菩萨讲经不一样。啊，怎么不一样呢？佛菩萨讲经是教化众生。啊，那我这个讲经不能说教化众生。是我自己在这里做学习报告，我眼睛里面看到所有这个台下坐的这些同学们都是我的老师，都是我的见学啊！你们来看看我有没有进步，我讲的有没有过失，有没有错误。我是这么一个态度啊，啊，这个态度好啊，不至于让自己变成狂妄啊，变成傲慢啊。
一生守住，我是学生，我是学人。啊，为什么？我们看到自古至今，啊，在讲经教学这种方式上，淘汰下来的人太多了。啊，倒讲得不错，修得不错，啊，大众，啊，我们佛门讲四众啊，对你的赞叹，对你恭敬，对你供养，这一下就搞迷惑了，啊，自己真的以为成佛了。啊，不知不觉，功高我慢，啊，贪嗔痴慢的习气通通现前，自己不知道。啊，我这个方法李老师教给我的。啊，如何防止呢？就是一生始终抱着我是佛门的小学生。我没什么了不起，那真的，我们比起阿罗汉差太远了。那跟菩萨比，天壤之别。啊，比起一般没有修的人稍微好一点，你值得什么骄傲？那么再扪心自问。有没有能力超越六道轮回？有没有能力有把握往生？不要说是出世间圣人，世间圣人的那种沉静谦和，我们有没有学到？那我们都说读尧王的故事，读舜王的故事，读文王、周公、孔子，你看看他们一生为人的谦虚恭敬，做事情的谨慎、小心、认真、负责，我们有没有学会？真的没学会啊！学会的是什么？学会的傲慢，学会的是自以为是，学会的是看别人都不是，都以为自己很行。那么今天我们再往下面看，下面第四，法性融通故。法性融通啊，故如性之事，亦有可融通之理。法性。确实是圆融啊，通就是没有障碍的啊，法性是一了，不是二了啊，法相是法性变现的，法性融通，那法相哪有不融通道理呢？什么是法相呢？如性之思就是法相。相如其性，性如其事啊，性相亦如啊，所以佛经也开头如是我闻，
这个如是两个字什么意思？心相一如啊，心就是相，相就是相啊，相如其心，心如其相，心相不能分的，心相是一体啊，这是明心见性。心在哪里啊？啊，随便发相，哪个相不是心的？发发皆是，是左右逢源呢、啊，头头是道啊，唯有一法不是啊，那见性啊，见性之后，他自然融通啊，所以他有可融通、可融、融通之力。啊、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就会想到佛在经上讲过，常常讲十方三世佛共同一法身，华严经上念过、啊、一心一智慧六无为一然，那都不就是讲这个道理吗？啊，特别你要去理解十方三世啊，十方是变法界虚空界，三世是过去现在未来啊，过去一切佛，现在一切佛我们容易懂，未来一切佛是谁呢？是一切众生。未来一切佛人现在还没放下的啊，我们可以说过去一切佛那些已经放下了，妄想分别执着全放下了，现在一切佛他现在放下了，他成佛了啊，未来一切佛还没有放下的，这个没有放下的有三等，第一等是分别执着放下了，妄想没放下，就是现在的菩萨啊，他还没成佛，他放下妄想才成佛，这一等的。第二等的呢，阿罗汉，他放下了执着啊，妄想分别没放下。第三等的我们一般反复连执着也没放下啊，但是你不能不承认他是未来佛，就是放下，就是即使放下了不定，你不可以轻视啊，你要以为你自己很难干瞧不起，也许他过两天放下了他就成佛了，他在你之上，这真的一点都不假了啊，什么时候放下他什么时候证得啊，你知道他不能在你前放下吗？如果我们了解这个事实真相啊，你敢不敢轻慢众生？不敢了，不敢轻视人了，不但不敢轻慢人，再愚痴的人啊，造作罪业的人不敢轻慢，甚至恶鬼地狱出生都不敢轻慢啊！为什么呢？他现在在受果报，他到底在受果报，
就好像世间人犯罪啊，关到监牢狱里去判刑了，他会出来啊，他刑满之后他会出来啊，出来之后可能他做大官的发大财啊，他远远超过我们，很有可能啊，你怎么会轻视他？啊，畜生道里面你不要小看蚊虫蚂蚁，也许他来世转成人，他善根深厚，他来世就往生做佛去了，我们还在六道轮回打滚，这些全都是事实真相啊！所以真正通达了那个人的他的态度是什么？一切恭敬，决定不会有丝毫轻慢之心啊，轻视别人傲慢的一念他就没有了啊，所以这个理事也都要通达啊，佛在经上讲的太多太多了啊，中国古人常讲啊，和为贵也。怎样才能和呢？融通才能和。你不能圆融贯通，和是假的。啊，和和做不到啊。圆融贯通之后，自然就是和啊，所以和和是心得啊，自信本具的在大乘教里面菩萨做到了啊，阿罗汉呢，阿罗汉虽然做到，他还有习气这佛举了很多例子习气没断啊，自己确实没这个毛病，但是习气会叫别人产生疑惑啊，那么这种事情是在讲对我们初学的人是很好的教诲啊，让我们认真努力啊，不但我的念头不能有，我的言行不能有，连我的习气也不可以有佛要我们学菩萨没叫我们学阿罗汉啊，这阿罗汉很值得我们尊敬啊，实在讲他有资格做我们的老师，我们是凡夫嘛，啊，所以要常常想到，啊，大师在此地告诉我们，法性融通，我们用这个来看世间，看世间一切人一切事一切万物共同一法性呢，共同一法身呢啊，我们的心量就脱开了啊，我们的分别执着就淡化了
这个对于修学利益就太大了。那所以放不下，就是因为没有做到圆融通达啊，起心动念呢，还是执着自己的成见啊，自己的自以为是啊，真正的通达大乘之理，没有自己，那还有什么是不是呢？《金刚经》上念的是很熟，但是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把它忘得干干净净的啊，经上不是说得很明白吗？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就融通了啊。所以我们念经是一回事情，学教是一回事情，在日常生活起心动念还是不行，四相具足。这四相具足就是说明你的妄想分别执着具足学了十几年、二十几年、三十几年，可能淡一点，这个淡一点在我们一般讲就是很了不起的功夫啊，能淡一点的啊，我们常讲啊，比从前还有进步啊，那还从前比现在执着的浓，现在淡一点啊，管不管用呢？还是不管用。怎么说不管用呢？出不了六道啊，出不了六道，要知道是麻烦事。这个在佛在经典上啊，跟我们提出多次的警告啊。佛说得人生难呐，失人生容易啊，失去人生再得人生呢，很难。这个教训不能不留意，不能不知道啊！为什么？你真的知道啊，你会很珍惜这一世的人生。我在这一世要认真努力，要向上把这些烦恼习气舍掉，真的提升自己啊，这个是什么？你一生没白来，你真成就了，自己成就才能度化众生，自己没有成就不能度化啊。你虽然是也是啊，做佛门很多事业，帮助正法求助啊，啊，利益很多众生呢，你所修的人天福报啊，所以你要明白这个道理，你就晓得在家也好，出家也好，修人天福报啊，占多少啊？我们可以说是99999%搞人天福报，一万人当中真正想出这个超出的时候，这个一两个人而已啊。啊，用什么方法有把握能够超脱呢？
念佛求生净土，真有把握啊！这个话我早年跟李老师听他老人家常讲啊，啊，我话不是这样讲法，他怎么讲呢？讲台中莲社念佛的念友啊，真正往生的一万人当中只有两三个，那莲友一万人当中两三个啊，我初到台中亲近他老人家的时候，他们莲社已经十年了啊，莲友多少呢？也相当可观，二十万人。台中莲社莲友有二十万人。啊，我在台中住了十年。离开台中的时候，台中莲友大概有六七十万人，很可观的。啊，所以老师常常讲啊，表面上啊，是。一天到晚拿那人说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明文利牙现前的时候贪嗔痴慢马上就起来了都不管用啊，敌不过烦恼习气啊，原因是什么？对于事实真相了解的不够透彻，这是真的啊！我们很冷静细心观察，为什么产生这个现象？老师虽然讲经一个星期只有两天呢，太少了，那一次只有一个小时啊！啊，他两个小时啊，他有台语翻译，实际上一个小时啊，前面还有仪式，虽然很简单，后面还有念佛回向，所以实际上呢去了头尾啊，这一堂课的时候实际上讲45分钟啊，一个星期两次是太少了。所以李老师的一生虽然很辛苦啊，事业太多了啊，我在那里十年细心观察，这个消耗他的体力啊，消耗他的时间啊，你看他有一个台中莲社，一个慈光图书馆，一个太虚纪念馆，一个菩提医院啊，还有一个老人院啊，另外还有两个学校啊，他担任有课程，还有一个他是奉司官府的主任秘书担任的事务太多啊，每一天还要开一次会啊，是对莲友的，台中莲社那么多莲友，他们组成了班，48院，就是48个班啊，每一个班每一个月跟老师见一次面，所以老师必须每一天都要跟同学见面啊，见面至少1个半小时到2个小时，每一天都要干的
我在那里住十年，看到这个之后，我心里想，他行，我不行，我没这个能力。啊，所以我这一生呢，张家大师指导的正确，跟释迦牟尼佛学。释迦牟尼佛一生呢，只是讲经教学，其他的什么都没有。啊，所以释迦牟尼佛为我们示现了，看破放下自在随缘。哪有那么大的精神精力啊？你搞得太多了。啊，如果老师通通不搞，啊，专门只有一个图书馆，顶多有一个联社，一个图书馆，就是两样。啊，把他这些精神时间通通放在讲经。啊，台中联社一个星期讲三天，图书馆一个星期讲三天，保证不一样了。啊，年有可能没有那么多，但是往生的人多。啊，往生的人多，才真是功德了。啊，信徒多那个、不算呢，他还搞六道轮回吗？啊，所以我们看到从前，啊，觉明妙心菩萨，你们看西方智止，啊，西方确止，啊，这个小册子，啊，觉明妙心菩萨，他们一伙只有12个人，啊，一个小念佛堂，12个人都往生，这叫什么？这功德圆满呐！啊，我们中国净宗初祖慧远大师，在东晋时代，啊，第一个提倡念佛法门。那个时候，净土只有一部经，啊，没有三部经，就是《无量寿经》、《观经》。跟阿弥陀经都没有翻译出来，哎，他就一无量寿经就一本经啊，啊，开净土法门呐，啊，在庐山自己建一个联社，啊，123个同修不下山呐，啊，庐山我还没去过。我将来会找时间去看一下。啊，现在叫东明寺，就是原来祖师的念佛堂的遗址。啊，它外面有一条小溪叫湖溪。啊，那就是它的界限，不过这个界限。啊，湖溪三孝。变成假话，为什么呢？忘掉了，过了界限。啊，陆道长跟陶渊明去访问圆空大师。啊，圆空大师他们离开的时候送客。啊，三个人一面走是一面聊天。啊，忘掉了，过了火溪，过了桥。啊，所以这变成佛门的讲话了。啊，一生呢不下山的，就一个地方他成就了。123个人统统成就了。啊，这是给我们后人做最好的模范的。哎，搞太多不行。所以这是不能不知道的。啊，你一个一座山，人家想来学，
知闻来学，未闻忘教。啊，如果有这个环境来学，欢迎你，真学，真干。啊，才能有成就。啊，所以要想对于教理行门融通，你不天天干不行啊。所以我们在台中深深感觉到老师给我们的课太少了啊。老师讲经是在讲的一个星期一次，另外一次呢，另外是教古文啊，他是儒跟佛同时兼修啊，儒一个星期一次，佛讲经一个星期一次。那儒是对内的，佛是对外的啊，一般大众都可以来听啊，图书馆讲经啊，讲古文啊，这个是对内的啊，大概有五六十个学生每一个星期星期五啊，在台中联社的小教室啊，太少了啊。那么我们晓得了他的事物太多了啊。下面第五条，如幻梦故，诸法之虚假无实，如幻梦啊，故有可容之理。何容之理？啊，幻梦，世尊为我们说诸法实相，用这个梦幻做比喻啊，说的最多。他老人家常常讲，啊，为什么呢？梦幻我们每个人都有经验，都有这个经验啊，确实有人天天做梦啊，甚至有人一天做好几个梦，他睡一觉，这一觉当然睡了，做了好几个梦啊。所以这个是大家都了解的啊，那梦是真的是假的？在梦中真好像是真的，不知道是假的。啊，所以我们知道啊，人要是死了是什么样子，就像睡觉做梦啊，没有醒过来。啊，我们看到这个人死了，其实他在梦中。啊，他们也觉得他死的啊，这就告诉你没有生死啊。啊，舍身受身而已。那你到哪一道去？是夜里牵着你去的，没有任何主宰，谁叫你去的？你自己喜欢去的，夜里啊，你喜欢什么，你自自然然与那个境界相应啊，就像我们这个社会一样啊，喜欢听经的，你看他天天来听经啊，喜欢跳舞的，你看跳舞听，他天天去。香港很多不同的俱乐部啊，啊，他喜欢的，他常常参加那些活动啊。六道一佛如是，啊，这是你的习性，你喜欢的，你就会入那一道去。
啊，你喜欢贪图名闻利养，轨道就是，他自然就入内道去了。啊，这个脾气很大，功高我慢，自以为是，瞧不起人，啊，自然到地狱道去。啊，那个地方都是这样的人，啊，迷惑颠倒，是非邪正分不清，畜生道。啊，所以六道里面这业因果报啊，就在我们这人世间，你就能看得很清楚。啊，所以天台大师讲，百劫千入。啊，他说，每一道里头都有十法界。啊，人间有人中的佛法界，有人中菩萨，有人中声闻缘觉。啊，有人中的天人，有人中畜生，人中的恶鬼，人中地狱。每一个法界里头都有十法界。说得好啊，叫百界千入啊。啊，所以我们一定要晓得，啊，尤其永嘉正道歌上提示我们。《金刚经》也是这样提示我们，啊，告诉我们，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啊，虽然是四个比喻，以梦为主。啊，幻、泡、影都是陪衬的，啊，这都不是实在。啊，所以谚语有所谓呀，人生如梦啊。啊，真正想到梦，梦不是真实的，还有什么计较？啊，如果我们把人生看作一场梦，你就能行菩萨道。你真的能放下了，真的能舍了啊，梦里头梦一头老虎要吃你，如果你晓得是梦，哎，你就会很慷慨的舍生为虎，行菩萨道了啊，那就很自然嘛。那为什么我们看到老虎的时候吓得跑呢？啊，以为是真的，对吧？我们做梦的时候，以为梦是真的，所以要逃避。啊，什么时候我们在做梦的时候觉悟了？哎，我在做梦，不是真的，是假的，可以学菩萨。啊。李老师以前教过我们，哎，他说你们不妨试试看，做梦的时候，有时候偶然知道自己在做梦，你就做试验，梦里头墙壁啊，你走过去看看能不能走得通，哎，真的就走通了，要知道是梦境不是真的是假的，就能穿过。梦中为什么被人关起来的时候你出不来，你不知道是真的假的。啊，你要是假的时候管不住你了。啊，我们同学当中，我没做过这些，同学当中有周嘉玲去世。啊，他说老师跟他讲的有一次真的，他做梦，梦中啊想到自己做梦。啊，就往墙壁上走，墙壁就没有了。啊，做过这么一次实验。一切法都是虚假，没有真实啊！尤其是我们在《华严经》里面，我们讲的
意念等现啊，我们用这个电影啊，放映机显示的幻灯片，你从这理解。啊，那我们现在这个境界是什么？这个境界就是电影。啊，就是一张一张幻灯片，一时灯现。啊，这个一时时间非常短暂。我们讲刹那，刹那还太长。啊，刹那里头不知道有多少生命，《人王经》上讲，一刹那有900生命。啊，所以刹那的时间太长了。你看我们现在这个电影放映机，一秒钟才24个生命。啊，一刹那有900个生命。这是我们现在的佛说的，我们眼前的事实真相啊，我们都在蒙在鼓里头啊，对于这个完全没有能觉察到啊，以为是真实的。如果知道一切都是虚妄的，你想想看，你有什么放不下？所以张家大师叫我看破放下了，他也跟我说了，为什么放不下？没看破，就是你没有了解事实真相啊！你真的了解事实真相，哪有不放下的道理啊，不放下受苦啊，你放下没苦了啊，你放下了，别人没放下，你跟他相处随缘了啊，他爱怎么样怎么样都可以随他，为什么呢？一切都不是真实的，又何必计较呢？啊，所以修行在哪里修呢？就是在思想上修。啊，放下再来放，就是跟一切人事物接触的时候，在这里学放下，还真的计不计较了。啊，离开一切人事物，你到哪里去？啊，那个时候修行真的叫。没有着力之处啊！啊，所以善缘顺境现前的时候，啊，境界样样顺现。啊，周边上都是好人，都是善人，啊，都是对你很恭敬。啊，很照顾。啊，都是肯帮助你的人，好啊！你对这个境界，你在这磨练什么呢？磨练你有没有贪念？你有没有着想？好，我不着想，我不贪念了，那么人情味没有了？不是，你不着想、不贪念的时候，你自行信德流露。信德是什么呢？信德是慈悲，信德是真诚，是清净，是平等，是智慧，是慈悲，全都出来了。啊，你要以为哦，我对这瞬间没有贪念，人就变成木头人了，感情都没有了，错了，你还是在执着，你还没放下。啊，放下的人不是这样。吼吼吼吼！啊，在逆境里面，物源里头，啊，环境不好，
啊，样样都不称心，周边的人都是恶人，都是找麻烦的，啊，毁谤你的，羞辱你的，啊，障碍你的，甚至于陷害你的，你晓得那是场梦，那不是真的，啊，不会起怨恨心，不会起报复心，啊，为什么呢？这个境界是自己梦境变现的，梦不是从外头来，自己变现。啊，这个恶人要想杀我，这个人从哪来的？我自己心里变现的。啊，他要杀，给他杀吧，假的嘛。他梦到一头老虎，他要吃吧，哎，给他吃吧，学菩萨吗？啊，他要啥？学忍辱仙人。啊，他要吃，哎，正好舍身为虎，我也能行菩萨道。啊，过去菩萨可以做到，我也能做到。你必须知道，诸法如幻，你才能做到啊！你才能真的放下了，真的舍了，舍后头有得啊。对于那个得呢，也是如梦幻泡影啊，知不知足？不知足。那如果你得了大财财富，你会怎么做呢？你会像菩萨一样散财啊？范蠡做得到，你也做得到啊？可是，一散，肯定后面有局。为什么呢？这是大自然的法则。有聚就有散，有散就有聚，这是道啊。聚而不散是病态啊，散而不聚也是病态啊。自然法则了，一定是聚散啊，它一定是这样循环的啊。你比如说你种稻子啊，一粒这个稻的种子种下去，接下去水几百口啊，哎，它就聚了，几百口种下去你收成它就散了。所以聚散是道，你懂得这个道理，那就是德啊。所以佛与世间圣人都教给我们散财啊，需要的人很多，多做好事啊，多做好事，越聚越多，越多越散啊。自己说，自己要保持自己心地的清净无为。菩萨殊胜之处啊，就是常讲的无作四谛，作而无作，无作而作。讲三轮体空，不着相啊，心地永远保持清净平等处。一着相呢，就麻烦了。一着相就是变成世间有漏的福报了啊，那就错了。有漏福报得的果小。
不大。无漏的福报得到什么？得到是跟发心一样的。啊，你明白这个道理，你才晓得，菩萨不施一文钱。我们凡夫，不施大千世界七宝，都不能跟他比。啊，这什么原因呢？菩萨的心量是遍法界虚空界，他那一文钱的功德呢，是遍满法界虚空界，你怎么能跟他比？啊，那么你布施的这大千七宝，这个大千世界七宝布施，你的心量只有一个大千世界，那就这么大。啊，那这一个大千世界比起无量无边大千世界那太小了。所以布施功德的大小不在布施东西多少，在心量啊，在你的真诚心，在你的慈悲心，你这个心量有多大啊？那么要记住，你有分别执着，你的心量小。分别执着是个范围啊，执着的范围最小，分别稍微大一点啊。你所修的福那个大小啊，跟你的心量恰好相应，成正比例这个道理不能不懂啊！啊，什么时候到不造业呢？不造业放下才不造业，没有执着了，不造业了。啊，但他还有分别，那造业轻，很轻，那是阿罗汉、辟支佛。啊，他造的那个业不在我的，不在六道，在。方便有余土啊，不在凡圣同居土，这个要知道啊。执着造得重啊，不能执着啊，啊，分别轻啊，我们现在是妄想分别全造啊，啊，所以全造轻重不同。执着中啊，你不执着就轻，这个不能不知道啊。我们世间人讲得自在，实在讲得自在最低限度阿罗汉，你有执着你怎么会自在？你有执着，你怎么会有平等？你怎么会有清净？统统没有。啊，为什么放不下？不知道一切法了，是假的。都以为一切法是真的。啊，不知道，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天天虽然念念了也好像都懂得了，其实没懂啊。这个道理张家大师给我做过详细的说明啊。这什么也懂呢？你做到是你真懂了，你没做到千万不要以为我懂了，假的，不是真的。如果以为你懂了，你不会有进步了，你到此为止了啊！你止于解悟，你永远不能证悟。这个开始很宝贵啊！如果你要肯定我没做到，我还是没有懂，你还会提升你的解悟，从解悟达到证悟。
我学佛实在这样很难得。第一次跟出家人见面就是张家大师。第一天向他请教，他就把这个真的是转凡成圣修因正果最高的原则教给我了。事出世间的大圣大贤教人无不是第一次就把最重要的东西传给你。为什么呢？先入为主你们想想看，世间法也一样，三字经就是世间法。第一句什么？人之初性本善。你上学头一句就叫你这个。这个才叫诸法实相啊。这才是真传呢。你在一生当中啊，你能守住就不错了你知道自己本性本善，你知道一切众生本性本善，对自己有自信，对别人不怀疑，对吧？这就是圣贤的基础。你这一生会不会吃亏呢？绝对不吃亏。别人看到你，哎呀，处处好人呢，受人欺负吃亏，实际上是什么？吃亏是福正在这个地方培养你的德行，扩充你的德行，提升你的德行，哪里吃亏呢？不肯吃亏，处处跟人计较，那就真的吃大亏了为什么呢？德行亏欠了，那个叫吃大亏了如果从佛法因果的相处，你能一生经受的时候，你这一生人道，来生可能天道，你升天去了你也不肯吃亏，处处人计较，好，是你都占到便宜了，来生你到三途去了，谁吃亏？如果看到这个事实真相，了解这个道理，你就晓得一点亏都没吃你会肯定古人吃亏是福这一句话是真理，这一句话是事实忍让的人有福或者是谦虚谦让的人谦虚忍让，那个人有福。眼前虽然很苦，后福无穷我们在历史上看，往往到晚年呢真的大福报晚年有福是真的有福，那享福。为什么呢？年轻时候少壮的时候没有福他体力上能扛得过去，老年身体衰弱了，老年没有福是非常可怜的这个我们就在现实环境里面我们就看到很多年轻少壮有大福报没有真正能够积德行善，到晚年的时候事业失败了就是公司倒闭了儿孙现在三十了个人走个人去了，老年孤苦伶仃没人照顾多半到什么？到老人院去了。所以
香港老人也很多，你要到老人院去问问，有很多老人年轻的时候很不错啊。这些人说是不肯吃亏的，要跟人竞争的，这些事情在国内在国外我们看到太多太多了，还不就误吗？还能走他这个路子吗？还能跟他一样吗？所以经上的话字字句句要常常记住，要常常提醒，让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待人接物时时刻刻能提醒自己，不要犯过失。走出一条永恒光明的大道，这就对了。这个光明大道是与自信相应，中国人讲与道德相应，永远是光明。下面还有一句。第六，前面是幻梦，这如影像，如影像故，诸法缘起于一心界而不存在，如镜中之影像，故有可融合之理。这讲得好啊。万法的缘起于一心，真的一心，我们常常比喻叫万花筒。万法是万花筒里面的变的境界，不管怎么变，那真叫是万花筒，你从早到晚去转去看，没有一个相同。不管现多少种不同的这个图案，这个现象，都不出这个万花筒。这万花筒就一心界。这一心里有没有的？没有，不能说有，不能说没有。有无不二。这是事实真相，你动它就有，不动它就没有，你转动它就有，就是你心动就有，心动就没有，不动就没有，不动的时候是什么呢？在佛法里面讲常寂光净土，不动的时候，这一动没有分别，没有执着，十宝庄严土，十宝庄严土已经动了，像万花筒的好，非常美的这个现象，现前了，没有分别，没执着。如果起了分别呢，又变了，凡圣同居土，不是方便有余土，因为他动了，起心动念了，他有分别，就是凡人同居土。再有执着呢，这是就是凡圣同居土了。六道凡夫有执着，所以没有执着，就是十宝，就是这个方便有余土，四圣法界。连这个都没有了。就是十宝庄严土，就是此地讲的一真法界了。
啊，《华严经》里面讲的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十宝庄严土啊，啊，明心见性了。啊，虽然这个里头有现象，绝对没有分别之处。啊，没有分别之处。所以这个四土道理我们明白了，四土都在一心，立了一心啊，就没有四土啊。所以一心里面实在讲呢，并没有这些东西，一念不绝啊，现出这些梦幻泡影啊，这段讲影像啊，也它不实在啊，刹那生命啊，我们看的是好像是还是刹那生命啊，不过它不停，前面这一念灭了之后，后头一念又起来了，念念都是幻象啊，念念里面我们都有啊，念念当然你心动了啊，念念有分别之处啊，这我好像没有分别也没执着，为什么它也存在呢？你还是有分别有执着啊，只是分别执着有浓有淡啊，很淡薄的时候自己以为自己没有了，其实有啊，如果真的没有了，境界就没有了，我好像没有了，其实你已经有了，如果真的没有了，你这个念头不起来，我好像没有分别了，你已经在分别了，你说是不是？你要真的没有分别，你怎么会这个念头起来了？啊，真的没有执着，怎么会有那个这个念头起来了？这已经有了，你就晓得这个东西难断了。啊，就有很多人问我，这个分别执着从什么时候起来？从那个一念不绝就有了，那是因啊，那是万法缘起的因呢、啊。设法界一真庄严是果啊，因是刹那刹那，果也是刹那刹那啊，因果同时是有前后啊，先因后果，它速度太快了。真的是想同时，你简直没有办法辨别啊！所以确实如镜中之影像啊！你要知道这个之后啊，这个无碍，无碍就是火，就是容，圆融无碍呀、啊！啊，何为贵呀、啊？何为贵是容为贵呀、啊、你不容怎么活啊，啊活决定有容啊，容通没有障碍自然就活了。现在时间到了，今天我们就学习到此地。